稳固嘞，安尼。是。你的婆生给你收起来，好运的你来吼。你无先讲起吗？我免讲起。哦，免讲起啦。我免。哦，那我唱得好听。我无咧唱讲起。无啦，我看歌曲啊。好了。爱看歌啊。我讲起，我就感觉奇怪奇怪，这条歌我拢唱袂好势安尼，足奇怪安尼啦。我属于一种 power， 你爱 power 型的，对对对，你爱一个较悬的啦。无啦，安尼就好啊啦，安尼就好啊啦，唔能够 power 落啦 ，power 落我转变来啊。哦，你有感觉高音要拉远无？对啊，啊，不过我声就细声，我就算高音我嘛拉远听无。那我跟你说，你要唱高音的时候，你要用你的手出力，夹紧。出力的时候，麦克风往右边移。这样。嘿。嗯，来一个 echo 来一下，我示范一段。好，有无？坚定的心，安尼是无力，你就该用鼻腔跟口头腔，预备起。坚定的心，破我强前行，求你会记住阮的名。差很多呢。然后又袂差，袂讲差，然后搁收会着你的声。所以麦克风的拿法不是这样拿。要拿这样，这样对，不然你呼吸声会听到嘛？哦，啊你，哎，听到？对啊，会。哦，听，哦，就这样子会听到嘛？啊。可是你在呼吸的时候会听到？就是会啊。坚定的心，坚定的心，不是一样吗？所以你要放这边。哦。啊，拉高音的时候就放旁边就好。哎，你只能教我，后面不能教哦。啊，因为一录起来都大家拢知啊。哈哈，嘿，安尼知无？不可以放哦。啊，然后其实唱歌有技巧，你也干嘛都唱不起来，嘿，然后就搭。有时候会，有时候干嘛嘴巴跟你的这边不听话？对，你要每天起床第一件事，嗯，软化你的嘴唇。嗯，安尼。这很厉害。嘿啊。不是每个人都会呢。无啦，啊，我教唱歌呀，我在教唱歌的。好。啊，今仔日免钱给你教，嘿，因为我感觉你是。可塑之才哦，真的，因为我会看来宾有甲你拍婆，我才甲你教。哦，来宾无拍婆啊，迄个无，我就无教，迄歹教啦。伊黑落起来。我无讲上啊，我无讲上啊，阿姆哥你知我咧讲上啊？我唔知。哈，你唔知？我知，我动作唔知。无啦，伊就未晓唱的啦。哦。未晓唱的啦，嘿。对。好。了解吗？好，我了解。你要安尼。麦克风是我们的武器，是，但也是我们自杀的武器。啊，要安那加以运用得当。嘿，足侪人拢讲哦，我的麦克吼都唔免调大大大声。真的不用哦。哦，大声哦，哎，你感觉我声足顶到的啊？所以呢，我会运用麦克风。哦。我会运用它，安尼。很聪明。哎，对。哎，不是这样的，拉就没声音。对呀，你要这样拉才有声音。哎，你要自己去抓，你自己声音是往前呐，往旁边，往下，你要自己去抓，你声音是在哪边啊？所以你家己唱，家己听啊，你家己想落，家己听，你就自己唱歌，自己听。啊，所以歌词爱背起来，啊，你哪唱哪听哪感觉，我的声音共鸣伫倒位，家己去耍，嘿，自己去耍，嘿，啊，卖苦卖后背耍。可以运用身体力量出力，就是这样，在动的时候。啊不，你今嘛试看麦，嘿，假奶，你今嘛唱一摆，嘿，唱一摆，坚定的心，坚定的心，怕我用怎样？好，懂诶，嘿，胸部夹紧，要夹多紧？很紧，夹紧，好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坚定的心，怕我用怎样？请你会记住我的名。好，有起来无？有，好像比较大声诶。为什么？你知道？想弄。叫做假奶唱法。假奶唱法就是夹这两个。就快快咧。无。啊，所以我们才跟你讲你怎么夹。系啊。所以我们才讲你用一手夹，用一手夹。嘿，啊，一定爱这边随着你这样子唱。啊。不可以这样唱。要这样唱，这样唱，你胸部才会，你的胸腔才会保护，胸腔才会保护。哦，好难哦。啊，不，你出的，出的时阵，你呼吸要到肚子，不是到胸部。嗯。呼吸的时候，你会哭气吗？嘿，就会吸到肚子。嗯。啊，你这是对的。
吸到胸部，胸部会受伤。好，阿仔不？好，好哦哦，我这唱歌好有学问。好，这都这都是含我乐器加唱歌结合起来。哈，哎，好，我才尾啊才发现它的端倪。无，我以前嘛是拢做高烧声。哎，我系啊。我才做个烧声，就大声的，我真正会烧声。对啊，无你看我阿伯早起来，阿伯电视台，阿伯暗会，我的声音怎么保持这么洪亮？哎啦，会烧声，声音安尼烧烧，我这是用声过度。对，哎，啊，这袂使安尼讲安尼，吼，啊，所以吼，咱大家好朋友诶，共同参加啦，吼，啊，共同等下歌手唱完换恁啦，嘿，啊，来继续，继续安排当你，当你，好，我要继续来后边。好。如果有一天我回到从前，回到最原始的我，你是否会觉得我不错？如果有一天我离你遥远，不能再和你相约，你是否会发觉我已经傻在间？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的快乐，当你着我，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今天的烦恼，当你说夜深你睡不着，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知不知道？如果有一天梦想都实现，回忆都成了永远，你是否还会记得今年？如果有一天我们都发觉，原来什么都可以，我们是否还会停留在这里？你说天地就像当你喝可乐，当你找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今天的烦恼，当你说夜深你睡不着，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知不知道？也许空虚让我想得太多，也许该回到被窝，梦里的相遇就毫不犹豫，大声地说我要说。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的快乐，当你吵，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却害怕多说错，好喜欢你知不知道？当你大起来，云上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感谢大家捧下声，捧下声，捧下声，大声，祝大家的摇动方面声，谢谢。